我就想来谢谢你，这么没诚意啊！你这个感谢，那我们去约会吧。好啊，但是在这约会之前，是不是应该先亲一下？ 刚才太快了，我没反应过来，要不再来一次好吧？哼，走什么走？表达失望之情。 约会嘛，这不正在约会吗？在外面约会不安全。嗯，生活已经这么苦了，再不来点糖，便宜点，怎么活呀？嗯，好饿嘛。不跟咱俩，嗯，走开，别烦人。睡觉吧。嗯，晚安。晚安。 今天晚上要不要一起睡？我去关灯。你是我唯一的风景，从你路过的那天起。 星星吗？怎么回到队里来了？戴上去。你走慢一点。没事儿。啊。别怕，有我呢。我恐高。以后再也不需要害怕了。因为怕了，有我的安慰。 这世界很酷。